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新一期的节目。今天的节目呀，咱们从一个感人的爱情故事开始。有一对情侣在家人的阻隔下分手，辗转消失在了人海。10年后，这两人不经意间在另一个城市相遇。女孩低声问男孩：“这些年你过得好吗？他对你好吗？”男孩深情地望着女孩，轻声说：“我还没有结婚，一直在等你。”女孩红了眼眶，抱住了男孩，说：“你晚上7点来宾馆找我吧。”当天正值七夕，男孩穿上了最好的西装，手捧鲜花，提前半小时来到了宾馆。女孩开门，笑靥如花，迎男孩进去，招呼他坐下。灯光下，女孩好看极了。她看着男孩，悠悠地开口：“你听说过安利吗？惊不惊喜？意不意外？俗话说得好，骗子太多，傻子都不够用了。趁着互联网的春风，金融 APP 雨后春笋般层出不穷，微信朋友圈成了传销的工具，短视频平台上的大 V 网红也成了传销公司甄选的代言人。在豪车名表商务舱的加持下，成功的榨取着懵懂的普通老百姓来之不易的血汗钱。大学生年入百万，在家带娃妈妈也能轻松赚钱，一个个充满诱惑力的口号让人防不胜防。可以说，但凡你在中国生活，你自己、你的家人或多或少都可能是传销的受害者。本期我们就来聊一聊传销陷阱，花样繁多，快来看看你有没有中招。传销可以简单理解为透过人传人的方式来促成销售的商业模式，依靠参与者的社会资源和社会联系，层层分享利润，达到销售目的。从上个世纪90年代起，传销就进入了中国，并在这片土地上一路壮大。勤劳勇敢的中国人民积极开拓，不断创新，不仅将传销细化为了南派和北派，还从实物传销进化为了虚拟产品传销。咱们先来说说这北派传销。这北派传销主要发源于东北一带，由辽宁鞍山一路传播到河北、天津、山东等地，然后像癌细胞一般扩散到了全国各地。北派传销主要盈利方式是收人头费，也就是靠发展下线挣钱，偶尔也会借用化妆品、内衣等产品作为高价道具，打着直销、网络营销、人际网络等旗号，照着祖国的花朵们是频频下手。20出头、家境贫困、迫切需要找工作的年轻人是他们的主要目标，通过美女邀约、公司面试等方式把受骗者们骗到异地，统一安排住在一个小屋子里，每天过着人民公社式的生活，吃大锅饭、睡地铺、做脏活累活，美其名曰是锻炼革命意志品质，实则对人的身体和精神进行变相的折磨。更有很多北派传销会采用没收手机、控制人身自由、切断外界联络等方法，强制受骗人按照他们的意志行事。如若受骗人想要逃跑反抗，轻则一顿毒打、威胁恐吓，重则丢失性命。由于北派传销含金量低、手段粗暴，导致事故频发。2017年发生的李文兴案就是北派传销陷阱受害的典型案例。比起北派粗糙的行骗手段，南派传销显得高端的多，也讲究的多，玩的是人性和心理战。西部开发、北部湾建设、中部崛起、金融内幕与国际金融接轨、 P2P 等都是南派常用的广告语，打着国家项目的大旗，邀请政府官员亲情加盟，为自己站台助威，拿着让人信服的红头文件。南派传销看不上那些家境贫困的小虾米，而是把目标放在了人傻钱多的中高产阶级上，带着这些受骗者去外地考察项目、承包工程，再一对一串门洗脑。受骗者不仅来去自由，还一路好吃好喝，住高档小区。而受骗者不仅是名牌加身、出手阔绰、豪车名表别墅，还会时不时提醒你，这些都是做好项目挣来的，信服力十足。南派传销的盈利模式以虚拟产品为主，打着金融货币、纯资本运作、虚拟经济的旗号，摒弃了产品和公司发展那一套理论，照准人性中爱财的特点下手，用空手套白狼的形式顺利地吸引受骗者入瓮。收网时只需要轻飘飘的几句：“投资失败了，股市跌了，良性清盘了”，便可脚底抹油，溜之大吉。2018年 P2P 大规模暴雷就是最好的例子。从随处可见的雅芳小姐，到脍炙人口的你听说过安利吗，再到今天互联网平台上的虚拟货币、金融理财产品，甚至走路也能赚钱的 APP、 小视频平台，传销在中国是扎根、繁衍并遍地开花，也把触手伸向了每一个角落。那么人们为什么会相信传销，并且被心甘情愿地骗了一次又一次呢？道理其实非常简单。首先，因为传销抓住了人爱财的心理，画梦想的大饼。人类对于财富的追求是无穷尽的，尤其是对于多灾多难的中国人来说，经历过打土豪、分田地后的中国，土地与财富并没有如共产党革命时宣传的那般平均分配，而是通通收为国有。经历过人民均贫、大饥荒后，存留在骨子里的不安全感以及害怕被再次抄家的恐惧，导致中国人对于财富的追求到了病态的程度。不论是普通学生、农民工、个体户，或是大老板、政府官员，人人都想着一夜暴富。
并且期待着可以付出最少的劳动，获取最高的利润。这正好吻合了传销宣传的挣聪明钱、挣容易钱、躺着也能挣钱的逻辑。亿万身家、豪车美女、走上人生巅峰的蓝图在你眼前展开，让你不知不觉就掉入了梦想的陷阱。从心理上引起你爱财的共鸣之后，传销的第二个让人信服的手段便是讲真话、讲体己话。很多去听过传销课的人都反馈说，传销中提到最多的是坚持、积极与正能量。每天一桶一桶的心灵鸡汤，肯定你的能力，推心置腹地了解你的过去，关怀你的人生，满眼真诚地告诉你谁谁天赋很差却获得了成功。在假的成功学故事里激起你心中的豪情万丈，让你信心满满地把自己的钱投进去，憧憬着奔小康的未来。他们不仅给你讲正能量，不抛弃不放弃这种真话，也会明白着告诉你，你发展下线才能挣到钱，才能把自己解套，甚至把你发展几个下线才能回本这些公式告诉你，带着你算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可谓是诚意满满。我知道我在骗人，可是我确实能挣到钱。利益将人性贪婪的恶给激发出来，自己上了套的人为了为自己解套，也就半推半就的干起了同流合污的勾当，从被骗人变成了施骗人。其实啊，这就跟经济学里的博傻理论是一样的。我呢是一个傻子，我只要找到比我更傻的人，他接盘了我就出来了。我傻了一回不要紧，因为我找到比我还傻的大傻子了。击鼓传花，总有倒霉的大傻子被套进来出不去，这种人我们管他叫做接盘侠。你看看，这样一分析，中国的股市、房地产市场、金融理财，甚至养老金的套路和传销其实并无区别。你以为你能挣钱，其实你不过是个韭菜。这也就顺势分析出了中国百姓屡屡跌进传销陷阱的最主要原因：政府监管不力。哎，不要每次一提到政府监管不力，就有杠精站出来说：“你怎么什么都怪政府啊？你自己太愚蠢、太懒，掉入了传销陷阱，还怪政府？政府又不是你爹妈，人家政府也很不容易的。”习大大说了。爹亲娘亲不如党亲，出了事情当然要找你最亲的人，那是人给政府纳税，关系比爹妈都亲多了。如果出了问题不找政府解决，那找谁呢？菩萨还是玉皇大帝？这样的话纳税人烧点纸钱不就好了，何必要缴税？从百姓来讲，不管是哪国人民都希望过有钱的日子、幸福的日子，没有人喜欢露宿街头、挨饿受冻，这是人性的共通之处。作为政府，保证居民生命财产安全，对市场进行监管，敦促健康市场环境的形成，是政府的首要任务，而不是自己动手搞乱自家市场，挪用国库给非洲人民大撒币，跟津巴布韦打嘴仗，或者把铁路修到挪威去。所以传销在中国延伸到各行各业的现状，与政府的放纵不作为甚至同流合污有无法分割的关系。许多地方政府对待传销的态度暧昧，不打击甚至串通包庇传销人员，是因为传销人群租房吃喝拉动了一些小地方的第三产业。而北京、上海等大城市中，政府官员为传销公司站台，以收益分成及资金汇往海外作为交换条件，让受害者的波及面越来越广，损失资金也是越标越高，玩得越来越大。政府不但不监管，甚至将传销的模子套进了房地产、股市、养老金等各个领域。当然了，咱们也不能全怪中国政府，毕竟炒房地产圈钱周期太长，还是用金融手段搭台子做局，洗劫百姓快一些。等回头虚拟货币到位，百姓们还需要自觉自愿的把银行里的钱改为数字货币，然后乖乖的把密码发给国家，不要等着国家用中国人民共和国密码法来找你要。毕竟高层们忙着圈钱呢，转移资产就已经很忙了，普通百姓怎么还能麻烦他们为人民分神呢？好了，咱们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，大家下期再见，拜了个拜。